得懂，学得会，用得上。这里是提倡科学养生的健康在敲门，我是张叶。今天我和大家说一个老话题，但是呢，有太多的人还在反复的问我，所以呢，我只能借助于这个平台来和大家再说一说，什么呢？鸡蛋。如果您看到这个视频的时候，我想问您一句话，您每天都能吃一个整鸡蛋吗？如果说您告诉我，我可不敢吃，我一个礼拜最多吃俩，那我就告诉您，您吃亏了，您亏大发了。鸡蛋呢，对我们的人体特别好，特别是老年朋友，甭管您有没有别的毛病，一天保证一个整鸡蛋，也就是蛋清蛋黄都有的，这是必须的。因为鸡蛋的蛋白，就是咱们说蛋清，几乎它的蛋白质和我们人体的蛋白质相近，所以它吸收率极好的。那蛋黄呢？您会说胆固醇呢？那你知道吗？老年人不能缺胆固醇，只是不能过多而已，这是第一点。第二一点，老年人选择的胆固醇的来源非常重要。如果是您从内脏，动物的内脏中摄取的胆固醇过高的话，对您的健康不利，特别是血管和心脏、脑的这种健康不利。但是如果是您选择的胆固醇是从鸡蛋黄中来，从鱼和水产品中来，从一些坚果和植物中来，其实这一类的胆固醇是有好处的。第一个，它的这个好处，它有非常好的这种养护你的神经和神经这个膜的一个作用，对合成一些酶和激素有好处，它量不会多。第二，它一般都跟随着磷脂相伴，和胆固醇相伴，所以当胆固醇要干坏事儿的时候，它不起好作用的时候，磷脂一定会制止它的。所以鸡蛋中的一个胆固醇大约有四个左右的磷脂相伴着，所以您吃鸡蛋中的胆固醇应该是放心大胆的吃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一个，胆固醇不能多，但是也绝不可以少。我们一般情况下健康人要在300毫克左右一天。那我们已经有了这种冠心病啊，一些血管的一些斑块的情况下，我们的胆固醇也不能少于200毫克。如果少于了200毫克，对我们大脑神经以及肿瘤的发生都会不利的。那这种时候您注意的选择胆固醇的来源和胆固醇的量就至关重要了。那我刚才说了，鸡蛋的胆固醇是非常好的呀，所以呢您一定要每天保证一个，而且这一个胆固醇，就一个鸡蛋的胆固醇的量大约给我们大约是120左右，根据黄的大小有120毫克左右的胆固醇，也就是说我们将近一半。那我们其他的动物的内脏的胆固醇尽量不选择，那我们一些植物里头还有一点，基本上不会超过200毫克，这是第一。第二，蛋黄中的含有的铁，含有的一些磷脂，含有的一些微量元素，包括铬呀，包括 B12 啊等等，都对我们的造血，对酶的合成，对我们激素的合成至关重要，吸收率极好。所以千万不要不吃鸡蛋，特别是不吃鸡蛋黄，那您就亏大发了。所以每天保证一个鸡蛋是没问题的。但是我说了这么多，千万别去越多越好，我可以吃五个，那是不行的，一天一个就可以了。如果不吃肉，不吃其他的动物食材，一天两个鸡蛋也是没有问题的。鸡蛋就说到这儿了，大家一定要重视吃食物的来源，不要重视哪个食物能吃不能吃，这是一定的。今天就说到这儿了，谢谢大家。